反正我觉得横滨给不了上港面子，你们觉得呢？首先，恭喜上海申花在自己的主场4-2拿下了神户胜利船队。本场比赛，申花队掌控了全场，引进的自己的新前锋米内罗上演了帽子戏法，陈继一的一脚射门也十分的漂亮。下半场由于人员的大幅的调动，丢了2粒进球，不过不影响最后的比赛结果。现在申花手握10分，有2个净胜球的优势，压力给到了自己的同城对手上海海港队。听说横滨把所有的主力都带到了上海，那么明天的比赛，横滨水手会给穆斯卡特还有上港面子吗？我们泰山队明天也会在下午的6点迎战蔚山 HD。各位不要算分了，算分没用的。明天只要我们保证不败，或者我们赢下来，那么晋级到8强赛以后，我们泰山队的形势会一片的大好。一切都等明天吧。反正我觉得横滨给不了上港面子，你们觉得呢？来吧，评论区里告诉我。